선생님, 저랑 게임 한번 하시겠습니까? 影集《鱿鱼游戏2》即将在今年12月26号上线，近期 Netflix 已经释出多支预告片为第二季剧情铺陈。今天再度释出最新预告片，公开第一季客串角色画片男孔刘的预告。预告中，孔刘公开他上班路的准备过程，准备好画片和游戏邀请名片后，就回到第一季熟悉的地铁站，看着镜头说：선생님저랑게임한번하시겠습니까？引领观众重返《鱿鱼游戏2》，让人忍不住发毛。而不久前释出的临阵载片预告，他从床上清洗后，发现自己已经重回游戏现场，展开全新的游戏。《鱿鱼游戏2》将叙述三年前在游戏中胜出的456号选手陈其勋，不惜再次返回游戏中，与全新的参赛者一起争夺456亿韩元的奖金。